鹦鹉咬人怎么办？我直接说解决方法。首先，给鹦鹉控时4到5个小时，让它对食物保持欲望，这样你伸手互动，它会主动跟着走。要是互动的时候，它突然又咬你，立刻把它关回笼子里去，拿走水和食物，10分钟后再放出来互动。要是玩着玩着又咬你，就再关回去，还是等10分钟再互动，中间不给水不给食儿，让它明确的知道咬人就会被关在笼子里，咬人就会失去食物和主人的陪伴，反复这么几次啊，它就不敢再咬了。不过鹦鹉天性爱啃咬，有时候啄人呐，只是想给你梳毛，它不是故意的，但被叨一下是真疼。这个时候可以给它备个这种点盖块，固定到笼子上，或者放在食盒里都行，既能帮它释放啃咬天性，把它嘴巴磨得光滑圆润，即便不小心咬你一口也不会特别疼。同时呢，啃下来的碎渣渣吃到肚子里，还能充当保健砂，促进消化，补充微量元素和矿物质，有利于鹦鹉强壮骨骼，维持羽毛的鲜亮。家里鹦鹉爱咬人呢，可以备几块，同款就放在左下角小黄车和主页橱窗里了，一块能啃好长时间呢。